大家好，我是小米，今天要来让大家来认识俄罗斯联邦，就是现在简称为俄罗斯和俄国的地方。它位于欧亚大陆的北部，横跨欧亚两个大洲，横跨11个时区，是目前全球面积最大的国家，占地球的整个面积1/8。而因着它的土地非常的辽阔，它周围有14个国家相连在旁边，比如说白俄罗斯、立陶宛、捷克、哈萨克、中国、蒙古、北韩等等，他们在冰天雪地当中如何的展现强悍的求生能力，所以他们的男女都有这样强健的体魄。而在与周围国家不断的争老纷争，包括俄罗斯自己也经历了几次的朝代更替，再再的显现他们强悍的特质，更有现在的总统普京，大家看看他政治的铁血手腕，还有着他强健的体格，就真的名副其实的战斗民族。而如今我们要来为俄罗斯祷告，是因着他目前周围跟许多的国家开始有很多的战争和交恶发生，上个礼拜我们提到的乌克兰，这礼拜的捷克，包含着跟美国因着之前俄国对于他们大选的一个干预，还有上周跟乌克兰之间的占领别人的土地，所以美国开始一系列的对于俄罗斯做经济的制裁，并且驱逐10个俄罗斯外交官，所以现在中美的关系也是十分的紧张了，还有他们的疫情也仍然十分的严重，所以我们一起来为俄罗斯求平安，并把爱放在他们里头，消灭一切的仇恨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，俄罗斯是属乎你的，这个广大的土地，这里许多可爱的人民，主啊，战斗民族是代表着他们的坚韧不拔，可是并不是代表着他们被仇恨所蒙蔽，因此求主把爱放在他们的里头，彼此相爱，跟周围的国家，跟自己原本的人民，还有政府之间，不再只是自我利益的追逐，而是让神的爱和平安浇灌在他们的当中。面对疫情，主你让他们坚强，并且来经历上帝的医治，而面对跟周围外交的冲突，让他们学习与人和好。我们相信神你必有美好的带领在其中，祝福他们的总统普丁可以成为一个很好的总统，带领俄罗斯迈向更加美好丰盛的未来。求主来听我们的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让我们持续的为每一个国家来祷告，记得要开启铃铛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每周一个祷告，祝福这世界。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